数量有15件啊，绝对够大家吃。那但是日月潭是高山的道路，没有什么风浪，就没有强制要穿的线。有特殊的状况呢，船长下令的时候，在航海的时候配合这条路。光华岛的行程啊，就是3天3夜，有关不到10天。你可以这一站叫水社湖，等一下抵达。哦，这快艇哎，哎，这不是海船呐，所以讲哦，看起来很舒服哦。每个景点呢都是15分钟1到1个小时。对啊，今天就不会热啊。没有限定的时间，只要在末班船之前回到船上，都没有问题。那我们就好，拜拜。一些景点啊，跟各位。